没有讲到什么东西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本届商业交流副主委玉君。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林家华副会长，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年度的副会长林家华。请问一下副会长，什么时候入会，然后透过什么机缘入会？我是在107年度的时候，建凯会长在我们公司招募的动作。那当初我不太清楚青商会在干嘛，那他们就是说来交交朋友，来就可以认识在地的主产朋友，那我就进来我的青商。那你们做什么样子？接过余主委是财务长，今年是副会长。有哪一个职务是特别印象？伟雄会长那一年的财务长印象特别深。那一年我们接了一个全国分会长的职，刚好是当年度的财务长，所以当年度呢，我收了非常多的钱，从年初就开始忙，然后一直忙到收那钱这样。那一年就是我觉得我应该是对我的电商贡献最大的一年。最近一次筹划的活动，哪一场活动是最印象深刻？今年度的会长交接真的是一个非常繁杂的会长人嘛，实在太好了。订餐厅、排组织表、桌次、酒水啊、菜色啊、外分会的贵宾、背带这些前置作业，我们都是要经过2次的彩排，让当天的活动可以顺利的进行。可是现场呢，还是会有突发状况，要把一个活动真的办到事前的那个预备，还有彩排等等这些前置作业，真的是要先把它整个规划起来，才能造就一个很完美的一个活动。副会长可以稍微跟我们的会员介绍一下你的工作背景跟工作内容吗？我目前任职于和盛室内设计工程有限公司，担任经理。公司服务的项目呢，包括木工，那我们自己本身就有带那个装潢设计。我们自己本身是有工厂的，台北一场，基隆也有一场。有工厂的木工呢，我们的优势就是我们可以在工厂做完，然后再送去现场去做组装的动作，所以可以比一般的现场施工还要来得更有效。加入青商会这件事情，对于你有没有学习到？开会吧，这一个知识的东西呢，虽然这一般人是没有办法去接触到的，我是借由青商我才可以去了解到，原来开会有这些步骤，然后有这些流程。会去用到这个会议的部分呢，我是在社区的区选会接触到这个，我才发现哦，原来真的正规的这一套，真的是如青商会的会议规范去慢慢的走这个 SOP。关于生活上，跟青商会交了很多朋友。哦，谢谢你朋友。有没有实际案例是协助到会友或是队友协助到的？有，那因为我是从事就是装潢相关的嘛，组成分会呢，刚好有很多是符合我的需求。从今年度的阿生会长，他说双牛壁纸100，那个还插话在讲座。Nice。今年的财务长国威他是做冷气的。等一下，这里叫杯内街。很多工程相关的，因为我认识他们，所以我可以信任他们多一点，放心。之前去母会愿意会拜访那个小花会长，那他本身是设计师，简单的突破聊天，那我们就很自然的就会有一些商业上的交流。机会真的是你意想不到，有出息就一定会有出息，所以记得大家要出席，你只要出席，绝对肯定会有让你意想不到的收获。你真是这么有出息！对，就是机会来，你想要挡你也挡不住。可是真的拿到的话，你也是要把握住。我觉得这个就是对于生活上就是最棒的。轻商就像个宝库一样，里面什么宝藏都有。那只要你肯进来，那绝对你想要挖什么，绝对都挖得到。趁早，好，趁早赶快进来，因为里面真的有非常多资源，你可以认识到朋友。工作伙伴啊，搞不好你可以遇到你的下半辈子的那个姻缘啊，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地方。真的有一句话，组成限定18岁到45，你只要在这范围内，欢迎加入我的组长，里面真的有很多不错的事情等你进来挖掘。